根据林保署的统计，今年全台湾掠到青豆丁的数量有10.8万多只，主要集中伫咧屏东、高雄和嘉义。今年的目标是要掠12万只。不过学者认为讲，目前各县市虽然拢有伫咧拍拼防治，敢若是会当控制数量的效果尔。未来若准探向这北部是会变正快，继续来探，就要注意这监控国军的动态。适应的民众第台南市会委托真悬去掠青皮豆丁，无一个啊，就真有收获。白桶啊，较大只你带底啊，这个白桶啊，1点少白桶啊，你看。短短1点钟就移除18只，可见数量也是真侪。也毋过适应的民众表示，虽然目前青皮豆丁的移除是交予地方政府委托专业厂商的人员来做，也毋过族群数量也是真可观，环保政策可能出现空棚。比如说你给我1000万的预算，我抓到1000万预算我就不抓了啊，没有钱我干嘛抓？那你开放给民众移除，民众是自发性的啊，你现在都是有个上限的话，你得标厂商当然是留到明年再抓。根据林保署统计，到目前全台青皮豆丁的移除数量已经达到108544只，多数集中伫屏东、高雄、甲嘉义，甚至为云林以北甲苗栗也拢有出现。今年定的标准伫12万只。林保署表示，最近几年移除总量继续大大增长，也将厂商做册管理。我们现阶段是说，那个不能划区。就是你受过训的民众只能在地投入移除的工作，而且会要求各地方政府照册管理。那也只能限制受训的民众在他的这个县市做一个核销的动作。林保署表示，目前青皮豆丁的主要族群也是以中南部为主，虽然伫花莲甲苗栗拢有发现蓝山的个体，也毋过敢是有稳定族群存在，也爱观察。也毋过专家认为，王八扩散已经是出事，只是治标不治本啊，它只能够暂时的控制它的数量，但是你大概有多少经费可以花在这上面？你要训练多少人才能够有办法去解决它？我相信以后一定会新竹，连台北都会有。黄文山表示，青皮豆丁适应环境甲繁殖能力拢真强。即马虽然移除有成果，也毋过上计只是控制族群数量，无法度完全移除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